畅畅给好闺蜜选礼物了，快来帮忙看看哪个更好看呢？金童选的这个盒子是不是很高级？看这里，怎么样？为我好闺蜜准备的花束好看吗？再去买点零食，这是我处了八年的闺蜜了，给她过的第八个生日，一定要好好准备一下。买回来啦，现在开始准备惊喜吧。仪式感全靠他，再放一些他喜欢的零食。来看一下什么感觉。怎么样，我的礼物准备好了，你们觉得我的闺蜜会喜欢吗？走了，去给我的好闺蜜过生日啦。